据美国全国广播公司19日报道，美国国务院发布全球旅行警告，敦促全球美国公民提高警惕。由于中东地区紧张局势加剧，安全环境十分复杂，存在不可预见的升级风险。我们提醒该地区的美国公民继续保持警惕，鼓励他们关注新闻，以了解最新事态发展。美国这一轮对伊朗的空袭已经持续了8天了，而伊朗的反击也是力度越大。在这种情况下，关于美伊局势的各种新闻如海啸一般的涌来。那么在这儿海啸般的信息当中，哪些属于关键性信息呢？讲一讲我的看法。第一个关键性信息，伊朗说出了最狠的话。从这一场伊朗战争一爆发起，伊朗就一直在讲狠话，其实美国也在讲狠话。不过美国的狠话其中的含金量已经被特朗普的那张大嘴消耗的差不多了。那么伊朗的狠话到现在为止有什么变化呢？就是我说的，伊朗讲出了最狠的话。7月18日，伊朗最高领袖的军事顾问莫罕森·雷扎伊警告，谈判与战争均已结束，若美国2-3天内继续军事行动，伊朗将进入全面进攻与摧毁阶段。注意，这里讲到了全面进攻，和伊朗以前的表态有了本质的区别。以前伊朗讲的是反击报复，不管在反击和报复前面加了多么狠的形容词儿，反击报复依然是一种被动性。但是这一次讲到了进攻了，就完全是一种主动性的行为。无论是进攻目标所分布的地域、进攻的方式、时间、力度的掌控和反击完全不同。所以我说，这次伊朗发出的声音是讲了有史以来最狠的话。到底是真是假，是虚张声势，还是有所准备呢？看一看美国人的反应就知道了。据美国全国广播公司19日报道，美国国务院发布全球旅行警告，敦促全球美国公民提高警惕。由于中东地区紧张局势加剧，安全环境十分复杂，存在不可预见的升级风险。我们提醒该地区的美国公民继续保持警惕，鼓励他们关注新闻，以了解最新事态发展。警报还称，国务院建议全球范围内的美国人，尤其是中东地区的美国人提高警惕。航班取消和空域关闭可能导致旅行受阻。美国外交设施，包括中东以外的设施，已成为伊朗方面的打击目标。显然，美国国务院发出的这一番警告，表明美国人对伊朗所说的最狠的话已经做出了反应了，说明美国的情报系统已经闻到了硝烟的味道。它至少反映了美国对这个有史以来最硬的警告所做的反应。那么伊朗的全面战争是不是真的就要来了呢？很有意思的事情是，在伊朗发出所谓最强警告的第2天，到了19日美国国务院发布警告的这一天，伊朗的说法似乎又有所变化了。这一次伊朗对外公开发声，讲的又是反击了，讲出了最狠的话，然后又把调门降下来，说明伊朗在向美国表达自己的决心，而这个决心美国人信了。同时伊朗把双方谈判的大门依然留下了一道缝隙。